在武汉天地的正中间，我跟你说新开了一个酒吧，今天就带你们去看一下到底好不好玩啊！你们有见过这种位于天台270度全景户外的露天花园吗？可以俯瞰整个汉口富人区，它这个还能根据天气和温度开关这个顶棚，哇，真的好高级啊！就怪不得这刚刚开业，全部都是美女啊网红过来打卡出片。Hello， 美女，可以请你喝一个吗？小姐姐跟我说，这个地方她很喜欢，很有那种浪漫雅致、悠然自得的氛围感。哎，我也就感觉这里的音乐还是真心蛮不错的，你们可以来感受一下。包括一些餐食啊，可以选各种各样的洋酒啊，种类丰富的啤酒啊，还有吧台的调酒啊，真的是可以把这种好地方收藏一下。哪天晚上有时间嘛，就带上你的闺蜜啊、男朋友啊一起走。